应该这个双座啊，就是假夫座，就是或者是半假夫座也可以。然后第二法的话呢，就是你这个娘叔呢坐这个灯影，就是坐灯影的时候呢，应该就是右手在上面，左手在下面，就是然后两个拇指呢接住，放在这个膝下。第三个呢，就是整个这个脊椎的话呢，就是正直啊，就不能呢就是弯弯曲曲啊，应该也并不能呢就是往这个后仰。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这个颈部啊，就是、稍微就是往前俯啊，就是也不能就是往后，也不能就是左右都这个歪，就是应该往稍微呢就是往前俯。然后第五个的话呢，就是肩臂的话呢，就是后胀，就是或者说是竖胀。第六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双目呢直视鼻尖。第七个呢，就是舌头地上上来，你要入座的时候呢，先就是在你的这个舒适的坐垫上呢做一个披露气法，然后心呢就是完全的这个放下来，稍微就是坐一会儿。就是右手的做那个金刚圈，这个右手呢就是压着这个大腿的动着的，就是那种动脉，然后压着那个大腿的梗。左手的话呢就是什么三股金刚树一呢，就是压着这个左臂以后的话呢，就是从那个右鼻孔当中呢就是出这个三次气啊，出三次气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心里面呢就是观相啊，就是从无始以来，就是其他一切众生，尤其是尘心为主这个塑造的一切罪业的话呢，就是以那个白色的这种气体的形象呢，就是往外排出，出这个三次气。这的话呢，这个左手呢就是做那个金刚拳，也是压这个大腿的根，然后从右手呢可以说压住这个右臂，从左鼻孔当中的出三次勾气，心里面观想啊，从无始以来，自他一切众生呢，就是以这贪心为主的所做的一切罪业呢，以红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全部往外排出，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双速度这个做金刚拳，压在大腿的个从两鼻孔当中啊，同时呢出这个三次勾气，出三次勾气的时候，心里面也是观想啊，就是自他一切众生从无始以来，以这个痴心为主而塑造的一切罪业呢，以黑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往外这个排出，就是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就开始念的字母啊，还有这个缘起咒啊，以诸佛菩萨的这个三金刚的这种语言呢，就是融入你的这个心啊，获得这种价值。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热热乐乐哦嘎坎嘎坎啊咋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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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咋嘎坎嘎坎啊咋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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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咋Yang bada ma khamana soha Om ye dama hita chabava hitan tekhen tathangato Haya ande tekhen chayo nuroda Yang bada ma khamana soha然后呢，就是为呢，就是你以天边无际的一切众生，让他们获得圆满正等具足的果位，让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发起来。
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当即求当把佛根登拉达当主持给别将僧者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当即求当把佛根登拉达当主持给别将僧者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大当主持给别家僧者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应罢了应不了西方当年的将尊重的僧者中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应罢了应不了西方当年的将尊重的僧者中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在自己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上面虚空当中啊，就是大概一尺高的地方呢，应该就是个前板这个莲花上面呢，就是这个狮子宝座上，将自己的这个上师呢，就是观想，在这个上师面前的话呢，你就这个一心一意的开始祈祷，就心里面像就是就是十方诸佛菩萨的智慧众体啊，根本上师如意宝，您一定要垂念我，加持我。让我的这个信融入佛法，让我的这个修行佛法呢，就是圆满成果，所有的迷乱分别心呢，就是全部迁出，获得这个无常的证悟。这些境界呢，像上师一样，就一定要在我的这个消息当中呢，让这个升起来。然后呢，就是以无比的这个恭敬心呢，就是一直这样这个祈祷，要求就是念那个上师的这个祈祷文呢，一般来讲念21遍，就是你非常强烈的这个信心来合掌，就是。前面就是观想上师，就是在他面前一直这样念。我们先说在这面前跟词，然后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将老所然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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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念完的衣服的话呢，就上师呢，就是融入这个光啊，光呢就是融入了自己的这个身体，然后上师的这种智慧和自己的这个心呢，就是变成这个无二无别，然后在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呢，就是安住，不跟随这个一切的分别念，也不执着现在的这种心识，也不呢就是引起就是未来的各种这个一些这个分别的事情呢，就是什么都不执着，就这样的境界当中呢，安住就是。所谓的经历多呢，就是大家也应该清楚，这个就自己的心呢，就是按专注于所缘对境，没有这个执着的这种心态呢，就是叫这个经历。水久息念诵，急于终苦行，然行善踏处，佛所必无疑。那么意思就是说呢，就是如果这个详细观察的时候呢，就六度完心里面的经历多呢，就是实际上是依靠这个心的清净、心的专注而是个产生的。所谓的经历多呢，并不是说是外在的一些这个依靠这个长期的，比如说有些人呢，就是我要坐禅啊、闭关啊，我这个现在呢，就是要念多少多少一遍这个咒语啊，就是他的坐禅呢，就是主要是用在一些
念诵那个注意的这个数目啊，就是他的这个一些事件上事件呢，就是长期的，就是住在这个山里面，就是一直这样，就是这也不一定是经历多。那么有些人呢，就是我要就是为了达到自己的这个修行目标，就是身体上呢，就是不穿衣服啊，就坑里面不吃食物啊，就是一直以这个酷刑的方式呢，住在寂静的地方，就是修持禅定啊，就这种行为也是比较多的。但这些呢？是一种功德，就是并不是说是没有任何功德，但一般从严格的这个角度来，这样的话呢，如果我们这个心呢，就是外面一直这个散乱，就是被这个外境呢就是所转，而没有这个真实的调整，如此的这样的这个身体和语言的苦行，或者是长期的念诵呢，实际上是没有很大的这个功德。心如果外面这个散乱太多的话呢，那么我们大慈大悲的这个就佛陀啊，就是宣说这个真实语的教言当中呢，就是都一再的强调，刚才前面所讲的这些呢，就是没有这个功德啊，就是拆迁诸法的如来呢，就是说是我们心没有专注，就这是身体的念诵和一些，比如说我们平时呢，就是专精啊，专这个佛塔，还有这个磕头啊、念诵啊等等，就是这些呢，就是佛陀在这个有关佛经当中呢，就是说是没有这个功德。在那一个佛经当中呢，就是这个《摄端次经》呢，这《摄端次经》里面呢，就是也是佛陀就是告诉诸位比丘，心如果三业这个外面的庙宇啊，这样的这个苦行和奉送呢，就是没有这个事宜啊，就是这是佛陀呢在佛经当中也讲了，还有这个《般若经》当中呢也是这样说的，心如果善乱呢，连自理都不成，何况说是他利啊，就这样一来呢，就我们可以看得出来，所谓的这个心。外面散乱的话呢，那么就是他的这个身口所作所为呢，应该说是没有这个功德啊，就是没有功德。
智慧度是依靠心而产生的，就是讲这个问题。若不知此心，阿弥法中尊，求乐或避苦，无以终漂泊。他这里呢，不仅是上面的五波罗蜜多全部是依靠心而产生的，应该这个所谓的智慧波罗蜜多呢，也是依靠自己的这个心而这个产生的。这个怎么依靠这个心而产生的呢？首先我们要知道是，如果我们没有就是真正的认识到，就是一切诸法当中的就是最这个根本的最紧要的这个一切法当中啊，就是一切法当中的最根本的东西呢，就是要知道这个心的奥秘啊，就是心的奥秘。为什么叫奥秘呢？因为一般的这个凡夫人，甚至这个阿罗汉之类的，就根本不能就是了知这个心的事相，或者是他的这个本体空明无二的这个这种这个体性啊，就是这种体性呢，就一般来讲是就是不能了知的。因此，有关大乘和密乘的佛教当中呢，都一再强调，就是秘密的法、神圣的法呢，就是不能随便就参见于非法亲面前。这是原因呢，就是这个极为的深奥，就是极为的秘密。所以如果我们随意的与这个就是非法器的根基面前就是宣讲的话呢，别人不能这个接受，很容易这个办法就是很容易变办法。因此呢，就是所谓的这个大乘佛法呢，一般来讲是没有这个相应的众生面前呢，就是尽量就是保持这个就是保密，就是非常这个重要的。但是这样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奥秘呢，那么我们大家应该知道，就是一般来讲呢，就是一切诸法的这个奥秘呢，就是心的本性。为什么这么讲呢？因为我们这个前面的各种这个理论当中也是已经说明过，后面的智慧品里面也会再三的这个宣上，我们人和一个人呢，就是只要是通到这个心的本性的话呢，那么在这个世间当中已经获得了这个成就的。过去的佛也是这样的，现在的佛也是这样的，未来的佛也是这样的。人和一个人呢，就是通到我们这个心的奥秘啊，为呢就是通到心的奥秘呢，我等大师释迦牟尼佛也是大慈大悲心的宣讲了这个八万四千法蕴。因此我们在这里呢，一定要就是了解到，就是心的这种本体啊，就是心的本体，就是了知这一点是非常这个重要。当然这个心的本质要了解的话，那就是必须要这个修自己的心，没有这个认识自己的心，没有修行自己的心的话，那就是不可能了知。因此以前那个华智仁波切啊，就是也是这个用过这样的一句，就是法王如意宝经常引用这个教言，他说如果尼玛派的这个老人的这种教言呢，就是真实的话呢，就是那么我们这个这个修行是非常重要的。虽然这个语句呢很短的但是呢它这里有不同的一种修辞呢，就是说是这个尼玛派的那个就是高僧大德们呢，就是全部的这些传承上师们的教言呢，当然是这个千锤万确的，就是千真万确，就是没有一点这个错谬的话。那么他的这个教养当中呢，一再强调啊，就是我们要这个修行，你没有好好修行的话呢，心的奥秘呢，就是不可能解开的，不可能了知的。
下面呢，就是说我们这个奢仪啊，就是所谓的这个奢仪呢，就是说这个前面已经降了这个护信的功德，没有这个护信的过失，从两方面呢已经这个参数了，就是做降的这个道理，就是然后呢，下面呢就是说就是说这个奢仪啊，奢仪的话呢，前面这样的这个护信的功德和未护信的过患这两个问题总结，颂文当中这样说的，古物当善持，珊瑚自保心，除此护信戒，何恼戒其余。意思就是说呢，我们前面已经就认真的总结了这个护信的这个功德，就一切六波罗蜜多及三根快乐都是依靠心而产生的，然后又同时就终结了没有这个护信的过患，世间和出世间的一切痛苦灾害全部是依靠自己的这个心而这个产生的。我们知道了这个涅槃观心智慧呢，具有智慧的人呢应该就是以这个正念，就是以念念不忘这个善法的正念来善加这个护持，善加这个障碍。然后有真执啊，就是经常呢就是观察自己三门的这种真执，来这个善加护持这一颗心啊。就总而言之呢，就是我们要护这一个心，如果没有这个护心的话呢，那就是所谓的大乘菩萨戒就没办法谈起。因此呢，不仅是我们这个大乘佛法当中，甚至在别解脱经当中也是自尽其意啊，就以这个来要求，就是让众生调伏自己的这个心。如果我们护持这一颗心，也就是说呢就是经常用正知正念来观察自己的心，心呢就是不要被这个烦恼就是染污，不要呢就是与这个外境这个散乱。当然作为一个初学者啊，就刚开始的时候所有的这个心呢就一刹那也是不会在外面散乱，不会沉掉睡眠等等，就是这些呢也是不可能的。有些时候呢就是自己的没有这个注意啊，就是没有注意的话呢，就是被这个有些烦恼就染污啊，就这种情况的有。作为一个凡夫人来讲是应该是正常的，但是正因为自己呢稍微有点这个就是产生一些烦恼以后呢，
失去信心，从此之后一切的一切完蛋了，再也没有这个力气了，然后呢就是不学佛了，就这是一种愚者的做法啊。总而言之，整理作者呢就是再三要求，就是说以真知正念不妨义来护持我们的这个道心，这个利益众生端出自私自利的这个心呢，时时刻刻都是要这个护持啊，就是要这样的这个护持。除了我们护这样的这个菩提心以外啊，就是始终都是要维护这颗心以外的话呢，那么其他的许许多多的什么戒律啊、修法啊、念诵啊，这些都是不太这个重要的。就是加次戒啊，就加次戒的，在他的这个注释当中呢，也是说了，胡心无理的这个其他的就念诵等呢，就是没有事宜啊，就是他说的非常的这个清楚。所以我们做任何一个善事的时候呢，就是大家应该要清楚，就是首先第一个最关键的问题呢，就是要这个护这颗心。如果你没有这个护持这颗心的话呢，就是其他的很多行为呢，就是意义不大，就意义不大。那么有些人认为，那除了这个菩提心以外，就是别解脱戒的什么这个数据世界啊、比丘尼戒啊、比丘戒啊等等，就是这些呢，是不是全部都是没有这个意义呢？当然这里呢并不是说是完全没有意义，但是所有的这些这个别解脱戒和受持的这些戒条的话呢，全部是为了这个护持我们的这颗利他的这个菩提心，就是是成为他的一种祝愿。下面呢就是护持的方法，就是这样这个护心的方法呢，在宗旨当中是这样的，如除乱种种人皆生护常，只生恶人群常护此心上啊，就这里呢用这个比喻的方式来就是说明，就是我们这个护持自己的心的这个重要性。什么样的比喻呢？就是我们实践当中呢就是心思外散的啊，就是不护威仪的一些这个野蛮蛮横的一些人啊，在这样的这个比如说这个拥挤混乱的这个人群当中的话呢，如果有一个人呢就是这个身体已经受伤了，身体已经受伤的话呢，就是他特别的在意，特别的留意，就是自己的伤口呢被这些乱七八糟的人呢就是会这个就是搞坏了啊，就是比如说你这个树上啊，或者是你的这个身体上呢有一个比较大的这个伤口的话呢，你在这个人群当中的话呢，自己怎么做啊，就是会全力以赴的护持啊，就是请你不要给我碰着，我这你就是已经这个说了意啊，我这里是什么什么啊等等，就是一直就是特别的，就是尤其是单子比较小一点的话，那就是旁边就是即便要接近接触一个人的时候都是特别害怕，就是这是这个我们每一个人呢，这样就是这个身体上面稍微有一点点的这种这个伤痕的话呢，就是就特别的在意，特别的这个护持。实际上我们真正用智慧来观察的话呢，即使你身体的上面的这个这个伤口呢就是没有愈合，或者是没有那个就是好的话，那也无所谓，就是最多是就是失去了你的这一辈子的性命而已，就是除了这个以外是没有的。但是我们的这一个心呢
就是比这个实践的一般的身上的上课呢还这个要这个严重，就是要这个在意，就是为什么呢？他的这个厉害呢就是更大的啊，就是他的厉害是更大的。所以我们世间的人们的话呢，就是这个身体呢，就是经常这个处于在烦恼深重啊，就是世间的就是各种这个贪心、嗔心、痴心非常严重的人群当中啊，就是尤其是这个修行人就是比较多的环境当中呢，就是算好一点，就是大家都有一个共同的目标，就是跳脱烦恼。虽然这个跳脱烦恼的人群当中有可能各种层次，但是呢，大家都是有一个这方面的这种这个心态。一般的这个社会当中的话呢，那就是整天的他们的这个言论啊，就是他们的生活全部都是被这个贪嗔痴转，就是除了这个以外呢，就是基本上都是没有这个生活的这个事业啊。因此我们呢，如果处于在这样的这个恶劣的环境当中的话呢，那么就是你时时刻刻都是要观察自己的心，自己的心呢就像是一个这个身上的伤口那样呢，就是看如果这个搞坏了的话呢，被这个世间人呢就是碰了，然后呢你的心呢就是随着世间上而转，一直跟着他造恶业的话呢，那么你在生生死死当中是在三恶趣里面就是受苦的，就是永远也是没有这个解脱的这个机会。所以说呢，我们在处于在任何一个环境当中呢，就时时刻刻都是要观察自己的这个心的伤口，就是这是真正有智慧的人呢会这样做的。Om Bandhangara Banasadardham